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呢？就是在雪隆区这里呢，有一个社团，专门是帮社区邻里呢打造公共共享空间。而这个社团呢，他们也是 NGO non-profit 的社团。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社团呢？今天我们就请来了他的代表，也就是蔡丽珍。Hello。OK， 这个社团呢，其实它的名字叫做设计手，对吧？对 ，Collab。Collab。为什么会叫这个名字？哦 ，Collab 有三个 L 嘛，其实它是 COLLAB。其实这个三个 L 它有各自的意思，所以我们这个三个 L 会在一个项目的进行中，它会贯穿一个项目。所以三个 L 代表着 Collate， 就是收集，嗯哼 ，Collate， 组建，嗯哼，跟 Collective 和集体。我们都是做跟建筑有关。我们先来聊聊啦，这个设计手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建立起来的？这个社团正式成立是在2020年，可是在这个之前，就是我们的发起人张老师和郭老师，他们本身已经在进行很多不同的社区项目了。可是他们进行到一个阶段，他们觉得可能就是因为很多项目都是做好就断了，他就没有一个继续，有一个延续了。这样能不能把它变成一个传承呢？其实刚好在2020年那一年，就有两个项目同时在进行，就是一个图书馆跟一个那个游乐场，都是在社区邻里的图书馆，还有游乐场。对对对，它是一个社区图书馆跟一个社区游乐场。嗯嗯。然后这两组人他们同时在进行，就刚刚好有两组。那我们这两组就我们就一起组成一个组织，就叫设计手 Collab。我是2020年成立的。这个组织团体它是一个非盈利。嗯、所以就算你们在里面的付出是得不到所谓的薪水，嗯，帮社区邻里做的一些建筑啊，比如空间啊，帮他们设计啊，那些作品是怎么样去索取这些资源的呢？目前为止的每一个项目我们都会去找一个启动资金，我们都会申请这个 King Starfish Foundation。 嗯， 嗯，所以每一个项目我们都会拿到一笔至少8000到10000的一个资金，可是8000到10000它肯定是不够的。所以这些 funding 都是找外面的企业，外面的他们来就是 support， 对，我们来申请。嗯、可是开始这个只是一个启动资金它肯定是不够，所以我们还需要，它不会是一个完整的，不会，并不是每一个项目都接下来的，主要是不是每一个项目我们都适合进去。那有什么主要的考量？就是你们要接这个项目之前你们会看哪几点的考量？最重要的考量第一点就是那个社区他们自己想要有那个自发性想要去改善他们的家园，这是最主要一点。所以你们会观察他们的那个社区周围？我们肯定会是先做一些 site studies、嗯、就我们通常我们做设计制作建筑设计最基本的是先去做 site analysis， 这些我们肯定会有做、嗯、而且有时候就算我们觉得那个项目适合，并不代表当下我们适合进去给一个助理，可能是过了几年觉得、哦哦、原来可以做了我们才继续做，看当下的资源允不允许，对，适不适合我们都要去综合的考量，所以它很难有一个标准答案、嗯、给不到一个标准答案。嗯，至今为止你们就已经完成了多少个案子啊？就第一年就是图书馆游乐场、嗯、第二年是我们跟 SEED 合作为鼎立地做了一个户外教室给那个 refugee kids、嗯、第三年是做了哦，我们跟 AATA一起合作在那个新民中学做了一个主义的装置艺术，最后一个是去年刚刚完成的用竹子做的狗狗的一个游乐场。狗狗的游乐场，狗狗的游乐场、这个、很特别，还蛮特别的。 OK， 要做一个狗狗的游乐场、啊、它的条件是什么？因为那个是由我的主女儿他们在进行，我很记得他们一直去那边、嗯、他们就要了解一些到底有多少狗在那里啊。我真的我第一次到现场的时候我很震撼、欸、因为他整个那个地方有2-3百只狗，两三百只狗是流浪狗还是有人养？大部分是流浪狗，他也是有收留、哦、因为他需要一些资金的收入、嗯、所以他有帮人家看狗，所以意思是说他也未必是整个社区，他也可以是独立人士来找你们去做帮忙，但是也要通过你们的审核条件、嗯、对，就是我适合我们才会帮、嗯、不是每一个都适合。你们没有收入嘛，也没有很大的一个回报吧？那你已经在里面多少年了？三年。为什么可以坚持那么久？因为很多我知道就是你们想说有些是应届毕业生进来可能做了一两个项目过后他们就离开了，嗯，那就是算是一个人流量比较大的一个社团，
那你为什么会留这么久？其实我也是蛮常跟朋友聊这个话题，为什么我们还要继续坚持做下去。可是我个人呢、哦、跟很多人讲过这句话的，我相信世界很美好。所以你是有带着要把这个整个你生活的社区跟看得到的世界把它变得更美好的一个愿望吗？有，就是从自身说做起嘛。我觉得你不管是不是社区，还是你的生活，还是你朋友，都是从自身做起。我们这一次会请到你，也是因为你参加了这一届的 TEDx。啊，对。为什么会想要参加这一届的 TEDx？ 很单纯的想法，我想让更多人认识 Colin。对，因为看我们过后几个项目都是透过有一个一定的exposure 人家才找到我们嘛。这样我看到 TEDx 是一个很大的平台，而且还可以接触到我们平常接触不到的人群。分享者还必须经过一些训练跟考验，对吗？我其实还学到蛮多，因为我毕竟是建筑系毕业，我不是专业的演讲者，就我可能会不自觉以一个设计师的角度去写我的稿，而且我在草稿里面我有写过草稿的文章，所以我们会比较偏论述型的去写文章，就很多那些我们听不懂的专业用词会有一些。对，我们就会比较偏论文的，然后就说、他就会要求我不要太 technical 了、就白话一点、我放多一点你的故事进去。我们现在属于一种20到30之间大家都很迷茫的一个状态、很多朋友他们都会问我，哎，你不累吗？你这样子这些就是你做的那东西。可能我个人只是想要分享，就是我为什么愿意做这些，就是想要回来这里，是我想为自己的国家做一份事情。我们如果现在不愿意去踏出那一步做事情的话，你再 complain 这个国家治不好，国家都不会变得更好，这样你倒不如从自己开始做起。听到你讲的这些，我看到你的热忱跟热血了，想要为国家改变的热忱跟热血了。OK， 好，那我们也祝愿你在10月14号的 TEDx Potential 这个活动可以圆满的成功。好 ，OK， 谢谢。